如果我们手上有30个，能在惠州碧桂园10里滩买一个什么样的房呢？如果我们选择碧桂园6期的维港半岛，那我们首付30个可以买一套一线看海的100平的一个3房2卫。那如果我们选择在银滩买二手房，那30个可以选单间和66到69的2房，选择性在1期、2期、3期都可以选择到。那如果我们要在银滩买一个3房的话呢，三里海的选择是比较多的，30个呢可以在三里海选78或者84的，因为三里海3房的普遍的一个价格都在26、7万到30万出头。但如果我们要想选在3期海悦湾或者是水南天海逸湾这3个小区的话呢，选择性就少一点，因为3房普遍的价格都在30、78的和84的这2个户型都要去到30万出头，可能33到35万再往上的走。那今天呢，在这里有一套性价比特别高的海逸湾下去了就是海边绿道，然后往前走了就是沙滩了，往后走了就是我们的一个银富市场商业中心、交通中心都比较方便。有一套呢东南朝向78个平方米的一个3房才30万。我们先去看一下，这是这一套一个78的3房，朝东南朝向。楼层虽然说是低楼层的，但是它的采光和日照光是晒上午的太阳，你看这个太阳是可以直接晒到阳台的。那房子的话呢是3房2厅1卫，带了一个入户花园。业主住的次数呢是非常少的，但是已经装好了纱窗，因为楼层低，蚊虫可能会多一些，绿化比较好嘛。那可以从抽烟机可以看得出来都没有用过，燃气灶都没有开过，全新的。这些呢都是买的时候业主已经不搬走了。然后这边呢是干湿分离的卫生间，都是有窗户朝园区里面。2个房间呢是朝东南边的，看那个窗户的位置可以看得到，它的太阳是可以直接晒进来的。那这个房间的话呢它是看园区里面，环境也是比较安静的，看小区的一个园林位置。这个呢就是主卧了。那主卧的话可以看到它一个大的落地窗，早上的太阳是可以直接晒进来的。那房子的话，它的现在业主是红本在手，然后也没有欠款，随时买了可以随时过户的，总价呢只要30个。有兴趣的朋友呢可以在评论区聊一聊。